感谢主，下回信仰说不是保平安吗？后面的朋友请坐下，谢谢大家。好，感谢主，谢谢牧师邀请我讲这篇信息。那当时牧师他跟我给我一个主题，他说就是你讲那个困境当中如何找到力量。我就想说，每一个进入那个任何一个宗教都告诉你说，来到这个宗教里面就消灾解厄保平安。哎，我们的信仰怎么老是在困境里面找力量，老是要跨越，老是要突破，到底我们的信仰在信什么呢？所以我脑海中就出现这个题目，下回信耶稣不是保平安吗？那个言心在我的 FB 下留言说，啊，不是保平安，是保什么？好，我们等一下来看到底保什么。那我们先一起低头祷告。天父上帝，孩子感谢赞美你，谢谢你今天使用孩子的口传讲你的话语。主啊，你让孩子每一句每一字都是出自于你。主啊，让真正现在在困境当中的弟兄姐妹者的姐妹们，因着孩子今天的分享，真的我们有一个突破，有一个跨越，也再一次让孩子省思我自己的信仰。谢谢主与我们同在，让我们今天无论是说的无论是听的都同蒙造就。感谢神，听孩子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阿们。好，然后我们来看一下，信耶稣不是保平安。那讲到平安，我其实脑海中就有一个画面，在台北呢有一个很大的庙宇，他们很固定的有一个收金活动，那你只要去跟他说你的名字，跟他说你几岁，然后他就拿着香在你头上，然后画来画去，念念有词，最后就说平安，这样子好像你的人生就平安了这样子。人生真的是这样吗？还真不是这样，我们真的是在人生中会遇到很多的大事小事。那光是俗语就说啦，人生不如意事怎样十之八九，所以如意事只有多少？如果你超过一二，你就已经感谢赞美主了。好，所以困境一定有。那我们不光看俗语说，我们看耶稣说，耶稣怎么说的呢？我想这个经文大家都很熟悉，我们就一起来读。我将这些事告诉你们，是要叫你们在我里面有平安。在世上你们有苦难，但你们可以放心，我已经胜了世界。我在读圣经的时候，我一定会画重点。我不知道这一节经文你们画的重点是什么，重点我就会读三次哦。你会画说有苦难有苦难有苦难吗？我不是画这个重点，我画的是我已经胜了世界，是不是？所以我们重点要读三遍，一起来。我已经胜了世界，我已经胜了世界，我已经胜了世界。这是我们在读圣经的时候要看重点，要看的是应许，不是看的是过程。好，那耶稣说他已经胜了世界，因为 他在我们里面，所以我们已经胜了世界。耶稣你说很容易嘛？那耶稣你知道真的苦难是什么吗？那苦难困难来的时候真的是很痛苦。我们来看一下耶稣经历的，耶稣经历的苦难我想还真是不少。光是不要说基督徒，就算非基督徒都知道耶稣最大的苦难是什么，他为我们钉死在十字架上，以一个无罪之身，这是他经历最大的。那我们不要看一个那么大的，我们看一个普通的好了，我们看一个普通的。来，我们来看一下这段经文，相信大家也蛮熟悉的，我们很快把它念过去。好，当那天晚上，耶稣对门徒说，我们渡到那边去吧。门徒离开众人，耶稣仍在船上，他们就把他一同带去，也有别的船和他同行。忽然起了暴风，波浪打入船内，甚至船要满了水。耶稣在船尾上枕着枕头睡觉，门徒叫醒了他说，我要按，我每次都忘记。好，夫子我们丧命，你不顾吗？耶稣醒了，斥责风向海说，住了吧，静了吧，风就止住，大大的平静了。耶稣对他们说，为什么胆怯？你们还没有信心吗？他们就大大的惧怕，彼此说，这到底是谁？连风和海也听从他了。好，在这个经文里面我们看到耶稣跟门徒他们忽然间遇到了一个风暴。那我们人生当中常常遇到一个忽然间来的一个不是很顺利的事情，这个时候我们就会觉得说，主啊，为什么这件事情发生在我身上？是我不爱你吗？是我怎么了吗？你没有怎么了，是本来就会这样。
我们看一下这个故事里面有哪些人经历这个风暴，有谁？有门徒嘛，对不对？门徒不爱主吗？可能有时候是。好，那耶稣呢？耶稣他生命有问题吗？是因为有问题所以他遇到风暴吗？耶稣他生命没有问题，但是他也遇到风暴了。好，那耶稣你是神，你为什么要让这些风暴发生在门徒跟自己的身上呢？我想在这个故事里面，在这个经文里面，我们就知道耶稣是要让门徒看见他的全能，领受他的全能，认识他真的是神。我相信在我们的很多的困境当中，神也是这样的心意。好，那让我们在每次困境的时候，我们都相信，我们是不是因为我们认识耶稣，我认识他越久，我心里就越平静安稳，在困境当中我也能够像耶稣一样枕着枕头睡觉，并且睡得非常的香甜呢？好，而且耶稣把这个经文给了我们，他说我已经给你们权柄，可以践踏蛇和蝎子，又胜过仇敌一切的能力，断没有什么能害你们。是啊，困境有，但是神给我们什么？神给我们权柄，可以胜过蛇和蝎子，也就是胜过困境当中的大小事。好，那我们知道困境一定有吗？我们就接受好，认了，相信。那怎么办呢？我们要更多的知道困境它是怎么一回事。我给困境下了一个两个定义，一个就是困境是成功之前的先修班，就是你遇到困境，恭喜你快要成功了。好，就是如果事情就停在困境当中，那当然就后面没戏唱了。但是如果你继续，它常常就是成功之前的先修班。所以也就是说呢，困境不是失败，是还没有成功，甚至我觉得困境是就快要成功了。好，那我还是呢不能免俗的讲一下黄仁勋先生，因为他最近实在是太红了。我们来看一下这位很帅气的黑皮衣男子，他现在就是被称为是 AI 的教父。那 我想很多人都知道，在他创业的前十年，他曾经有两度面临破产。好，那在1995年的时候，那个时候是电动玩具要从 2D 转成 3D 的时候，那 Sega 公司就是那个很有名的电玩的公司，他们抓紧了这个机会，黄仁勋他们的公司呢跟他签了合约，给他们写软体。好，那真的是一个大生意，真是大好机会啊。但是他写错了，就是快写啊写啊，觉得快要成功了，结果方向错误，就错误了这样子。好，那如果故事今天就停在这里，我想我今天不会在这里放他的照片，对，他就不会成为一个好像风靡全球众所皆知的 AI 教父。因为他靠着他非常惊人的毅力还有不断的努力，他跨越了那个困难。如果你们想知道他怎么样跨越那个困难，就上网自己 Google 一下。好，那一个不是那么认识神的企业家，他尚且能够有这样子的能力跨越他这样子极大的困难，更何况是认识神的我们呢？我们是不是更有机会能够跨越我们的困境？是不是更有机会成为一个成功的人？阿们。好，那我们看一下就是我们在困境当中，我们首先要有一个怎样的信心呢？好，我到了这个年纪我对一句话非常的有感，叫做人生如戏。就是你会忽然间听到，譬如说你国中同学就离开了，你会忽然间看到那个国小同学怎么上电视啊？好，就是他变成一个成功的企业家啊，或者是我们在教会当中更是听到更多什么病得医治啊，破镜重圆啊，忽然间得到两块土地啊，这种等等的事情，是不是人生是不是如戏？是如戏。对，那我们身为基督徒，戏的后面一定有一个写戏的人嘛，就是剧本嘛。那个剧本，你相不相信你的剧本是神在写的？如果你相信，中间经历再多的困境，再多的峰回路转，我都不害怕，因为我知道写我剧本的人是爱我的神。他不仅是神，他还是爱我的神，他一定有美好的旨意在那过程的当中。好，大概在半年前呢，我就已经知道我们的那个小组长 Kiki 呢，他要移民。我当时听到这个消息的时候，我非常的阿扎。第一个就是呢，我们姐妹感情非常好，好就觉得舍不得。再来呢，
小姐你是小组长，那你打算怎么办啊？那当然我就要赶快找另外一个小组长要起来了嘛，对不对？那基督徒的办法是什么？祷告啊，就祷告看有没有人自己要、哦、起来当小组长啊，这样子、哦、好，那时候就开始祷告祷告，一边祷告呢心里面实在是不是很安定，就想说啊，万一没有人没关系，我自己可以带，好，带小组不是没带过啊，没什么了不起啊，自己带就好啦、哦、没有人是不是没关系、哦、心里就一边祷告一边这样子念着念着，好，事情呢就这样子、过去，还事情都还没有什么眉目。忽然间呢我们凯平他就说他很奇文、我们一如他现在在申请美国的大学，一轩呢他也可能申请美国的研究所，所以到时候我势必也要到美国去陪他们。下回不是一个还没有解决一个再来，我表面很平静，我说好啊，哇好棒哦，那我会为他们祷告。我心里面起了大风浪，就好像那个觉得耶稣还在睡觉的门徒一样，说夫子我快丧命了，你不救我吗？怎么办？祷告啊，还是要继续祷告啊。好，那我们就继续祷告，就祷告祷告，哎，有事情有发生了哦，就是我们的小慧小组长，他有一天就红着眼眶，他说：“请问我愿意进来当小组长？”那个会哭的，我都相信是真的。那一阵子呢，他又读经，他又先是那个玉娟，我们的姐妹就鼓励他，他说：“小慧，我跟你说，当小组长是上好的福分，你绝对不能错过这样子的机会，你要好好的把握。”哦，他心就被打动，他说：“对，我怎么可以错过上好的福分呢？”啊，读圣经又读到说：“彼得，你爱我比这些更多吗？你牧养我的羊。”哇、哦，很感动，很感动。那一阵他动不动就一直哭，一直哭。我觉得会哭的都好有希望这样子。好，我说感谢神，感谢神，太好了，好了，那解决了一半嘛。那另外一个，凯平的小组，他们稳定聚会的姐妹大概有8个到10个，这一群人要怎样？好，我就想说，那不然我们来比赛出国好了。好，你那Kiki出国嘛，凯平你要出国嘛，我也出国啊，比赛出国我都不用管了，我就不要管这件事了。还有一个怎么办啊？但是感谢主，我信主一些年岁，还有一点点成熟的生命，我还是在这段时间里面继续祷告，继续赞美神。我说主，我相信你会有为我预备一个最好的人选。好啊，那个你鼓励人的，你自己要不要起来啊？玉娟，你不是鼓励他说这是上好的福分吗？你神有没有对你自己说哈？好，感谢神。其实过了没多久，玉娟她 一直都是非常稳定，她是一个非常沉稳的姐妹，所以她也说我愿意起来带小组。这个时候是不是应该要有掌声了，对不对？掌声来得太早，因为故事不是这样子发生的，这是我的剧本，保平安嘛，两个小组没有那个小组长，那两个都有了，这是保平安啦，对不对？好，事情不是这样的，我们的优秀的易如，他后来申请到的是荷兰阿姆斯特丹大学，一个很炫又有点陌生的国家，在荷兰。所以呢，凯平跟他的先生俊成商量讨论的结果之后，他不用去陪伴了，就是先生去陪伴，就凯平可以留下来了耶。你们拍手，你一定不知道这个事情案情的不单纯吧？人家玉娟已经要起来当小组，然后凯平你现在要留下来，你叫玉娟怎么办啊？这是神的剧本，所以呢怎么办？当然不能让那个已经兴起的继续退后冷淡嘛，对不对？那本来在那个小组长位置上，你怎么可以忽然说，哎，不然我当组员好了，没这种事。好，最多就是你当区长、哦、好，那好，感谢神，我跟睿智的师母有志一同分职，这个小组变成了两个小组。我的剧本是两个人起来带小组保平安，神的剧本是分职，让原本就是原本的小组长继续留下，然后兴起了另外两位的小组长。我想神永远不是要我们保平安而已，神要我们得荣耀。一个小组分成两个小组之后呢，虽然人变得好像比较少了，但是每一个小组员他们就更能发挥他们所长。只要人
请假一目了然，那个谁没来哦。所以感谢主，虽然说人变得少一点，但是我看见这两个小组，还有小会的小组，这三个小组都充满了活力，都非常的，每次在小组聚会的时候，大家都非常的火热。小会呢，他也跟上帝祷告说，我要当一个很喜乐的小组长。果然神听了他的祷告，小会觉得主人有点少，他就祷告说，主啊，来个敬虔爱主的姐妹加入吧。果然神也听他的祷告。其实说到这件事情，只要关乎神国的事情，我真的是不骗你，不吹牛，你跟神求，他真的就是大方的给你。好，所以呢，我们是不是相信我的剧本是神在写呢？好，他写的永远是让我有时候有点惊吓，可是后面永远充满了惊喜。那我常常又想到另外一个圣经当中的故事，就是拉撒路，死里复活的拉撒路的故事。我们今天有新朋友，我简单讲一下这个故事。拉撒路他的姐姐就是马大跟玛利亚。马大跟玛利亚是谁呢？是耶稣的好朋友。在圣经上呢，耶稣怎么讲他们的关系，就是他甚爱他们，他很爱他们。所以呢，好，那我是耶稣的好朋友，有一天拉撒路他生病了。我是耶稣的好朋友，那我弟生病了，耶稣，那你快点来医治他，这是不是刚好而已？是不是很自然嘛？所以马大跟玛利亚他们就快点快点请耶稣来医治他。然后呢，耶稣怎么回答呢？耶稣说，这病不至于死，好，乃是要叫神的儿子得荣耀嘛，对不对？得荣耀我知道啊，就是耶稣他就怎样啊，你们读圣经的人知道，他说耶稣他听到拉撒路病了，他就在他住的地方多住了两天，真是莫名其妙的就，我弟生病的快要死了，你就在你原地待两天。我的剧本是说，耶稣听见拉撒路病了，就快马加鞭的跑到拉撒路的家里，按手在他身上，拉撒路病得医治，荣耀归给神，是不是？病也得医治，神也得荣耀，这就是很棒嘛，这我想的剧本。神的剧本不是这样，耶稣他就在他原本的地方多待两天，等他死，等到耶稣到拉撒路家的时候，拉撒路他不但已经死，而且已经臭了，臭了，死透了。耶稣怎么做啊？耶稣到了拉撒路的坟前，众人都在哭。耶稣说什么？拉撒路，出来！拉撒路有没有出来？拉撒路出来啦！这真的是不是我们可以想象到的剧本吧？拉撒路不但是得医治，而且他是死里复活，这是不是神真正的荣耀？是，所以我觉得我们想的永远都比我们神想的永远比我们想的还要更美妙。我们永远就是在我们就是旧的这些思想意念里面，就觉得说啊，主啊，若是我祷告可以这样成就，那就此事甚好啊。好，那我们就知道说一定要照神的方法。好，一定要照神的方法的话呢，我们要怎么办？一定要祷告嘛，对不对？但是常常为什么就不知道要祷告，不想祷告？神都知道啊，神说什么？我们一起来读哈，是谁？谁能使我们与耶稣的爱隔绝呢？难道是患难吗？是困苦吗？是逼迫吗？是饥饿吗？是赤身露体吗？是危险吗？是刀剑吗？我请问各位弟兄姐妹，谁赤身露体啊？有饥饿的吗？我们真的没有。有危险有刀剑吗？我们真的没有。我们没有这么多很困苦的逼迫患难让我们与神的爱隔绝。但是到底是什么让我们与神的爱隔绝呢？难道是加班吗？难道是好累吗？难道是手机吗？是3C产品吗？是韩剧日剧美剧吗？还是身边惹怒我的那个人，怪他说，哎，你看都是他让我生气，气到我都不能祷告了。如果都是这些，那我觉得我们就是常常一直都在一个我们旧的思维里面，我们就是困在我的困境里面，我没有办法出来。我们先看一个影片。好，我们看这段影片。好，好，这就是影片了。这就是影片了。
刚刚这个影片是大家应该蛮熟悉的，就是转啊转啊转呀转呀，其实在哦不用唱这个，好，就是你就是在你的困境里面好像没有出路，一直转转转转不出来。好，所以呢有一天我们有排这个代祷服事，代祷服事的同工都要提早到亲子室，然后晚期牧师呢他如果有什么他领受，他就会跟我们一起分享。所以呢我那天晚了一点点进去，然后就听到在里面很激动，他说立马祷告代替立马说不啊，然后我想说哦好知道知道，要立马祷告不能说不，每次我们遇到事情常常说哦主不要主啊 no 怎么这样子呢，不行我们要赶快祷告代替立马说不。好，然后接下来呢他又讲哦，他说让新的东西进来，经文要进来，挪走旧的思维，经文要一直跑城市，经文要跑城市。好，晚期牧师很激动，我想说哦，一大早大吼大叫都听不懂到底在说什么，要跑城市要跑城市。好，我说好好好，我来搞清楚一下到底要怎么样、哦、好，然后后来他就吐他自己的这里额头这样一直吐，他说前额叶前额叶，好好好，前额叶要更新，好，这里都变红红的了这样子、哦、好，我说啊、哦、好好好好，那我那天我就觉得说哇这个好好厉害的东西啊，我一定要把它记下来，我就赶快把笔记记下来。然后我们的伟成说齐文姐你可以传给我吗，我觉得这个对我很重要。我说哇大家都这么属灵我都听不懂在讲什么，我一回去一定要好好认真的搞清楚这件事情到底在干什么这样子。所以呢我回去就查了一下前额叶前额叶、哦、前额叶到底要怎么样。好，那我查了一下，哎，我们的前额叶呢是可以被训练的耶，前额叶是可以被更新的。所以呢我在网络上查到的、哦、他就说呢训练如果我们呢前额叶他到底是负责什么。好，他就说他是可以让我们提高我们自我控制力，改善压力还有焦虑。好，就是说我们常常无法控制嘛，就是想要祷告就啊爱困啊，想要祷告要去追剧，好，这无法控制。但是如果我们的前额叶训练起来哦，就可以控制了，就可以变成什么立马祷告代替立马说不，对不对？好，那我们就知道说可以训练呢。那训练的话怎么训练呢？我们来看一下好不好？好，训练前额叶。好，就是刚刚一直吐的这一块就是前额叶。好，好，他就第一个他说冥想，我刚刚给他画叉叉。我们基督徒不能冥，就不冥想，因为冥想说实在是一个危险的事情。当我们很放松，把我们的灵向灵界敞开的时候，其实很多对你善意的、恶意的、跟你要交易的，你都不知道，它就是会进到你的身体里面。所以呢，我们不说冥想，我们要怎样默想神的话。那、啊、我们不是每天都有灵修吗？好，每天灵修默想神的话，那我们都会想吗？这很有得想哎。我们不是有五个步骤吗？我们要怎样？就是有什么诫命啊？有什么要避免的罪啊？有什么应许啊？哈、哦、啊，日常生活中有什么可应用的、啊？对神有什么更新的认识啊？哈、哦，今天不是分享圣经加油站，所以我就不会讲这些了。哈、哦，好，那这个想过来想过去，还真有得想。你如果今天灵修的进度，好，譬如说是提摩太前书好了，你就选两节，你前想后想东想西想，你真的这节都已经背下来了。好，那我们默想神的话呢，这个上帝在拣选约书亚的时候他说这律法书不可离开你的口，总要昼夜思想，好使你谨守遵行这书上所写的一切话，如此你的道路就可以亨通，凡事顺利。好，那这不仅是叫你想而已哦，不可以离开你的口，所以你口里就会开始说的是什么？是神的话，不是老是说鬼话连篇、哦、就是开始说神的话。然后呢，而且你会谨守遵行。那这个经文你画重点，你会画哪里啊？昼夜思想，大家真的太近前了。我画的是亨通跟凡事顺利耶，我想要的是这个啊。难道我信耶稣，我不是希望我亨通，难道不是希望我凡事顺利吗？是吧？还是我只有昼夜思想就好了？昼夜思想的目的是要亨通，是要凡事顺利啊，对啊。好，那所以我们啊，谨守遵行神的话。好，那我刚刚说这样想来想去，这个话就开始可以，你脑袋有越多神的话，那个鬼话就越会出去。好，就是每一次你越读神的话，你就会越警醒。有时候就是哦，旁边那个又惹怒你，嘴巴正要那就吞回去，就说哦，主啊，赦免他，就不会说出那些负面的话语了。哦、那个我们这跟牧师师母啊，前面十周、十一周，好、哦，我们有那个夫妻幸福小组的先修班，
所以呢，我们也去了那个就是一个毕业旅行，我们有两天一夜，我们去北投的一个饭店，我们有个小小的假期这样子。那天呢，我跟我先生我们提早到了，那到的时候，那个有一个他的拉比那边呢有免费的咖啡，好，然后有免费的饼干，好啊，因为到了嘛就可以休息一下啊，好，我先生就去按了咖啡机，按了一杯咖啡，走回来坐下放在他的面前，我就看他，他站起来，他赶快站起来，他去拿饼干，然后饼干拿回来就跟我说，哦，这个饼干我跟你说益美的很好，也是放在我自己的面前。这个时候我知道那天我有灵修，他说污秽的言语一句不可出口，只要谁是说造就人的好话，叫听见的人得益处，不要叫圣灵担忧，你们原是受了他的印记，等候得赎的日子来到，一切苦毒恼恨愤怒扰攘毁谤并一切的恶毒都当从你们中间除掉，并要以恩慈相待，存怜悯的心彼此饶恕，正如神在基督里饶恕了你们一样。所以感谢神，我一句恶毒的污秽的话都没有出口，我也没有说造就人的好话就是了，我只有问他说咖啡好喝吗，他就站起来很警醒赶快去倒咖啡。 好啊，那这个其实这个就解决了我们中间夫妻的一个困境。这你说这什么什么困境啊，这小事啊，这哪有什么困境，我告诉你这就困境。因为你以为夫妻吵架每个都是因为外遇吗？没那么严重，夫妻吵架都是为了芝麻蒜皮的无聊小事，我就是不要放过你，你这样说我是不是，我待会再斗回去更厉害的，争个你死我活看谁最棒最厉害。好，那污秽的言语就一直出来嘛，对不对？好，所以呢我们真的不要中了仇敌的诡计，每一次你开始有那些负面的情绪思想意念，那些愚蠢的想法就说滚出去出去出去，好，真的很有效哦，你说出来奉耶稣的名出去，哎，他就那个污秽的言语就不会出来了这样子。 好，所以呢我们要默想神的话，那默想神的话呢，并且他刚刚前面有说我们要放在我们的口中常常说神的话，那是让你整个生命越来越有神的样式，有神的荣美。 好，然后接下来呢，他训练前额叶嘛，他说的是大脑游戏，他说大脑游戏呢可以提高认知功能还有自我控制能力，哦，又可以提高自我控制能力了。我不知道各位你们在信主进入教会之前你们多久没有玩游戏了，学经可能比较长啦，你们真的有平常在一直在办公室玩游戏吗？在家有在玩游戏吗？大家一直摇头，谁在玩游戏啊？但是我们进入教会以后是不是每个礼拜都在玩游戏，我们都在破冰嘛，对不对？好，我们看一下，给大家看一下我们的玩的游戏。这个有声音吗？可以帮我，有听到师母笑得好开心吗？这个我们就是用一个那个黏黏的手去甩那个钱，看谁甩到最多他就最赢这样子。你看大人小孩完全不计形象甩起来，好，是不是好好玩？我跟你说这根本不是大脑游戏，但是大脑游戏常常是比较是桌游啦，什么训练你记忆力啦反应力啊，或者有些还是有谋略的，这些这根本不是大脑游戏，但是你相不相信我们这样玩我的大脑都活化起来了，相信吧？对啊，我们就是高兴就大笑就觉得哦好好玩哦，我们就玩这个游戏不会腻，我们已经玩好多次了这样子，如果要那个手手上虾皮就有得买，哦，好，所以呢这个跟旁边人说五个 W 通通都要跑，啊，破冰是不可以少的，好，每个 W 都非常的重要，哦，好，那再来呢他说运动，好，运动呢他说运动可以促进血液循环和氧气的供应，这对大脑功能非常的有帮助。好，那运动就需要半马，对不对？那我不知道你在公司你会找你的同事运动，也许也有啦，但是我相信你在小组当中你的弟兄姐妹是不是更好的伙伴，
好，我们看一下，哇，志纯人双小组他们已经约那个健走，已经约好几个礼拜了吧？他们给一个礼拜至少有四天、三天，他们一起去健走。我知道他们相约健走运动，他说如果都瘦下来的话，大家再去大吃一顿庆祝一下这样子啊。好，那所以运动真的是要有伴，赶快 找你那个教会小组的弟兄姐妹一起去运动、哦、如果呢你准备要运动，那还没有真正开始呢，好、哦，这个可以参考一下啊、哦哦、这是我们姐妹的，她说不能说她的名字，她头发是染蓝色的啦、哦、好，有兴趣可以问她这样子、哦、好，再来呢叫学习新技能，我们在教会有没有学习新技能？学的可多了，刚才那个成果发表会是不是太厉害了，对不对？然后我们刚才还有64岁的姐妹，她说她上课，这进到教会来真的逼着我们不断的学习，除了我们看得见的这些乐器演奏啊什么，其实我们在很多的服事上面我们都在学习，包括幸福小组要切水果，要送礼物，要包装，要邀请卡，这些平常我们真的是没有很擅长，但是怎么办，不会就学，学了就会，学起来。所以在教会呢，我们学了非常多的新技能。再来，哎，植入性行销，这个在我们的营会、哦、全人更新营，还有我们的门徒课程，赶快报名起来哦。下半年门上门下，服上服下，通通都开。好、哦，那个昨天在社青，我就大放送，今天人太多了啦，哈、哦。第一幕区。今天报名的不是那个早鸟价800吗、哦、区牧送100、哦、减100，第一牧区的人今天赶快报名起来，第一牧区报名起来送100块礼券，好不好？好，认真讲 哦, 哦，第二牧区加码，启昌哥你是做大事业的人啦、啊、100块算什么，快加码加码！第三幕区不落人哈，每个人都要讲啊，区牧哈，每一个人。第二幕区是多少？200。200哇！哦，第三幕区。第三幕区送神的话，无比宝贵，最宝贵。神的话最宝贵哈。好，各位第四牧区小朋友再举手哈、哦，我跟你们说，送什么瑞福，送瑞福哦。好，我跟你说哈、哦，事情是这样的啦哈、哦，啤酒哈、哦，好，今天已经把这件事情瞧清楚，对不对？第一牧区100嘛哈。哦，第二牧区200嘛，第三牧区送神的话嘛，然后那个小朋友第四牧区说要送瑞福叔叔啦，因为我解释一下，因为昨天呢，我为什么大放送，是因为昨天是社青，我真的看到年轻人他们火热爱主，我心里真的很感动，所以我就昨天听的通通都100，昨天就是要报名报启文的名都100这样子。刚才第四牧区小朋友嘛，学青嘛，对不对？学青启文阿姨一样100块，好不好？再不报名太对不起我了吧？谢谢启文阿姨。他叫你坤宏哥，叫我启文阿姨。还有我们的新朋友、哦、那个第一次 来教会的、哦、那个美瑜姐、哦、如果你们报到全额付，新朋友全额付。好，今天的信息讲到这里就到了最高潮了。好，感谢神、哦、我们要回到主题、哦、好，这样大家都醒过来了吧。好好，所以呢，我们要回到刚才晚期牧师的前额叶哈，我们那个经文要跑城市，到底怎么跑？那天他给了我们两段经文，我们一起来读，请。他对我说：“我的恩典够你用的，因为我的能力是在人的软弱上显得完全，所以我更喜欢夸自己的软弱，好叫基督的能力覆庇我。”好，我们接下去。
你们既然寻求基督在我里面说话的凭据，我必不宽容，因为基督在你们身上不是软弱的，在你们里面是有大能的。好，我们就用这两段经文，我们来跑程式。怎么跑呢？一开始神对我们说怎么样，我的恩典是够你用的，我们就要先对自己说，神你的恩典够我用。遇到困难就对自己说，神怎样，一起说，你的恩典够我用。好，那我软弱嘛，我本来就软弱，我老早知道我软弱了，但是我可以夸我的软弱，因为是怎样，是基督的能力复辟我。好，对自己说，是基督的能力复辟我。对，是基督的能力复辟我。那基督的能力到底是怎么回事？基督能力在我身上是怎样的呢？是有凭有据，而且他怎样，他不是软弱的，他是怎样，是有大能的。所以我们这两段经文跑起来以后是怎样呢？第一个，神的恩典够我用；第二个，我软弱没关系，基督能力他复辟我，而且他的能力是什么？是有大能的。我们光是这三点，在遇到困难的时候，是不是就足够战胜那个仇敌，战胜那个困境？就是感谢神。所以呢，我们晚期牧师的这个哈，就大家用起来哦，哈。那有些人就讲说，我知道啦，哎，这到这边就已经是那个训练前额叶的那个四个重点了。哪四个？我们复习一下好不好？第一个，默想神的话；第二个，大脑游戏；第三个，运动；第四个，学习新的技能。对，好，那说，哎，那我这个前额叶一时半刻没有那么好使，都还没有训练起来，可是困境就一直来，那怎么办呢？好。那困境不会等我前额叶好了他才来嘛，对不对？所以呢，我们要找到你的亚伦跟户尔。亚伦户尔是帮助谁的呢？是帮助摩西的。对，摩西他已经是领袖了。那你不要看我们这些领袖当区牧的好像很属灵，当然我们是有比较成熟一点点，但是遇到困境的时候呢，我们也会软弱，我们也需要我们的亚伦跟户尔。我们来看一下这一整段的经文。好，那时亚玛利人在利非定和以色列人征战，摩西对约书亚说，你为我们选出人来出去和亚玛利人征战，明天我手里要拿着神的杖站在山顶上。于是约书亚照着摩西对他所说的话行，和亚玛利人征战。摩西、亚伦与户尔都上了山顶。他们上山顶干嘛？摩西何时举手，以色列人就得胜；何时垂手，亚玛利人就得胜。但摩西的手发沉，他们就搬石头来放在他以下，他就坐在上面。亚伦与户尔扶着他的手，一个在这边，一个在那边，他的手就稳住，直到日落的时候，约书亚用刀杀了亚玛利王和他的百姓。摩西带着他的杖上山举手，那绝对不是在做体操嘛，对不对？他在干嘛？他在祷告啊。对，好，那祷告，祷告就一定会有事发生，对不对？不祷告呢，也会有事发生。祷告就发生神要做的事，不祷告就启动撒旦的作为。祷告就带来神的得胜，不祷告仇敌就得胜了。好，即使像摩西这样的领袖，他也会手发沉，他也需要亚伦跟户尔搬两个石头当小板凳坐在他旁边，帮他手这样继续撑着压着这样子。好，所以跟旁边人说，你一定要 RPG。对，我刚刚有讲，我们这些当领袖的，我很感谢神啦。就是我们看起来是领袖，但是我们真的也会软弱。感谢牧师师母常常为我们祷告，然后也感谢，其实很感谢我的弟兄姐妹，我们都有很多的 RPG， 看起来像是我在陪大家 RPG， 其实是你们也陪着我的 RPG。对啊，你们每一个 RPG 其实对你的领袖都是非常有意义的。好，好，那我们接下来看。接下来呢，除了这些之外，好，有你的亚伦跟户尔之后，我们要渴慕圣灵。好，我们先来看一个经文，但愿使人有盼望的神因信，将诸般的喜乐平安充满你们的心，使你们借着圣灵的能力大有盼望。我好喜欢这段经文，因为我的神是怎样的神呢？是使人有盼望的神，
而且还要把喜乐跟平安充满我的心。他还要借着圣灵的能力让我大有盼望。我们是基督徒，你认不认识圣灵？我们说我们的信仰是三位一体的神，圣父、圣子、圣灵，没有一个，就是每一个都是一样的重要。那你有渴慕圣灵吗？我绝对相信圣灵随时都在，我相信他现在就在这里。我相信我自己读经祷告的时候他跟我在一起，我更是相信在神儿女一起聚会的时候，我们的主日聚会、我们的灵业、我们的特会，圣灵更是会大大的运行。圣灵他非常的温柔，你如果觉得说啊还好耶，不用耶，他就跳过你。但是你渴慕他，他就来造访你。所以每一次不管是怎样的聚会，若是在上面的讲员呼召，就说怎样的人出来，赶快出去，不要看别人说哎，好像有点尴尬，没什么好尴尬的。圣灵充满你，你可以得着的喜乐，你可以得着盼望，是胜过那一切的尴尬的。那因为前一阵子我爸爸他身体比较不好，所以我好几个月连续我都要带他去看诊，就是要看诊，然后做报告、回检查、回诊，就是这些循环。然后我爸有个诊是在礼拜二呢。然后因为我小孩他有一个读高中了，我每天是5:50要起床，弄完他上学，然后我自己灵修完了以后呢，我就差不多要出门去带我爸爸去看医生。哦，那我家住桃园，我爸妈家住汐止，所以我有时候呢，我8点出发，有时候9点出发，有时候10点出发，因为8点、9点、10点都是塞车，很塞车，非常塞车，都一样。好，反正有时候我就觉得啊，好快，慢一点去；有时候啊，早点去看会不会运气好一点。总之呢，好，我就开车到汐止，把我爸爸载到台北的仁爱医院，然后早上看诊，有时候下午要看中医，看完以后呢，再把他载回汐止，然后从汐止我再回到桃园。回到桃园呢，我的女儿已经差不多快要回到家了，她那天刚好要补习，所以要准备一个晚餐给她，带在车上，然后去接她，然后她要去补习，然后补完习以后，礼拜二是什么日子？我超不想去的。我今天没有电了，我好累好累。但是呢，我就跟神说，圣灵你懂我吧，我好累，可以不要去吗？哎，我耳边就响起我每次鼓励小羊的说，越不想去的时候就越要去。好哦，好啊，那你鼓励人家，你自己要就是要被鼓励嘛，就要做到这样子。所以有一天我真的是好疲惫啊，然后我把品如送到补习班的时候呢，我想现在就是应该要去教会了，还是很不想去。我就开导航，从品如的补习班到教会，我难道不会走吗？我当然会走啊！我就开导航，我把我的脑袋放空，我听导航，他叫我左转我就左转，他叫我右转就右转，我把自己导到桃园恩宠林良堂，我就硬来。好，那来了我就已经成功一大半了，成功一大半。然后呢，我就上来，我知道我很软弱，所以我刻意大声祷告，我刻意大声的敬拜。那一天我大声祷告大声敬拜，很快的圣灵他就来造访我了。等到整个灵业结束的时候，你们应该想说你已经累了一天还在那边大声祷告大声敬拜，最后应该是非常累吧。没有，我那天结束的时候我非常的喜乐，我整个重担通通都脱落了。所以灵业要不要来？越不想来就怎样？越要来。好，我又说了一次，我以后就越要来这样子。好，感谢神。那如果说下面还有一段话，就是说，但因为复兴早就已经开始了，从来就不是我在等候神，是神在等候我回应他，去领受圣灵，然后分赐出去。这句话非常打动我的心。我本来以为这句话是陈良玉说的，因为他在上次就是讲见证的时候他讲这句话，我觉得哇好感动哦。对啊，复兴开始了，圣灵随时都在，神在等我，只要我回应他，我就可以领受圣灵，并且要把这个圣灵分赐出去给所有需要的人。后来今天早上陈良玉他非常认真的跟我说，妈，我跟你说这句话不是我说的，是我参加复兴特会的时候一位牧师说的。好，那不管是谁说的，我觉得神早就在等候我们，等候我们回应他，任何一个机会都不要错过。那如果呢，你觉得我这些我都已经做到，亚伦护儿也有了，我训练前额叶了，然后我渴慕圣灵了，但是有些事情还是不如我想的话，那我想神要给我们的是火炼的金子，成熟的生命，急或不然的信心。
你看这群人好像笑得很高兴，你以为他们都没困难吗？他们有啊，对啊，在高兴什么呢？好，有的可能爸爸还在医院里面住院，家里有一些状况，有的哈，那个刘海剪坏了，好，那不是什么困境。好，但是感谢神，因着我们有耶稣基督在我们的里面，所以即使遇到困难，我也相信神他有最美好的计划跟最美好的应许，并且在这些过程当中，我的生命会越发的成熟。然后最近啊，我们来读这个经文哈，亲爱的弟兄啊，有火炼的试验临到你们，不要以为奇怪，似乎是遭遇非常的事，倒要欢喜，因为你们是与基督一同受苦，使你们在他荣耀显现的时候也可以欢喜快乐。所以第一个呢，有火炼的试验临到我们，怎样不奇怪，好，一点都不奇怪。但是就是说我们要欢喜，因为我们知道神要把我们提升到另外一个更美的境界。那我们最近怎么按不动了，可以帮我按下一页吗？好，接下来我们再读这个经文。我们有这宝贝放在瓦器里，要写明这莫大的能力是出于神，不是出于我们。我们四面受敌却不被困住，心里作难却不致失望，遭逼迫却不被丢弃，打倒了却不致死亡，身上常带着耶稣的死，使耶稣的生也显明在我们身上。当然这整个经文都非常的宝贵，非常的棒，但是让你来画重点，你会画什么？又来了，我会画是耶稣的生显明在我的身上。经过了这些一大堆的困境，心里难过作难啊，被逼迫啊，打倒了，最后得到的是什么？是耶稣的生显明在我们的身上，也就是刚才我说的那个火炼的金子，成熟的生命，急火不燃的信心。好，我们最近教会很喜欢唱这首歌哦，所以我不问为什么。好，那这个其实是萧祥修牧师，他在他罹患很罕见的脑癌的时候，他的一首心路历程一首歌这样子。萧祥修牧师他在他生病的时候，他还勉励他的身边的同工还有弟兄姐妹会众说，不要问为什么，神知道他在做什么，神他有一个很宝贵的计划，也许我们现在不明白，但是我们将来会知道，不要问为什么。他得到一个领受，他说神其实在找一种人，就是即使你在困境当中，你在一个痛苦里面，你依然回应他，相信他爱你，并且能够赞美他的人。他说这样的赞美大有能力，就像保罗跟希拉他们在狱中，他们仍然赞美，赞美的时候那个锁链就断开，赞美的时候那个监狱的门甚至是打开来的。今天早上我对那个学青的敬拜我也很感动，我觉得他们充满了火。任何的情况之下，我们是不是还能够开口赞美神？我们那个赞美是能够感动神的。然后在我们即使还没有被祝福之前，我是不是依然爱主？我还是很喜欢说，如果有个爸爸他出差了好多天回到家里，小朋友高兴，爸爸你回来了，很大的拥抱他说，礼物呢？爸爸就会花起了，就是你要的是礼物吗？如果有一天爸爸回来告诉你说，我没有带礼物，爸爸还是小朋友还是说，爸爸我好想念你，我好爱你。对我们的神，我们是不是可以如此呢？即使我们手上现在没有看见神给我们的礼物，但是我依然相信他就是那位爱我的神，我随时随地我就是会奔跑到他的怀里。这是神要给我们的一个美好的生命。好，那我非常喜欢今天敬拜的第二首歌，也是我选的回应诗歌。他说，当我赞美的时候仇敌就四散，当我敬拜的时候我眼目光明，当我祷告的时候我握起权柄，当我举手之后我的能力大大充满。所以我们信耶稣岂只是保平安而已，保平安根本就是一块小蛋糕，太简单了。我们依靠神，在困境当中我们不仅是保平安，并且我们还要得荣耀。这是我今天的分享，那我们一起来做一个祷告。天父上帝，
孩子，感谢赞美你，谢谢你借着今天的信息，你再一次让我知道，在困境当中永远都有你美好的旨意。主啊，你祝福现在在困境当中的弟兄姐妹，按手在他们的心上。主啊，你知道他们的苦，你知道他们的难，你亲自的擦去他们的眼泪。主啊，并且让他们因着依靠你，他们能够眼目光明，他们能够 握起权柄，并且他们的能力能够大大充满。谢谢主垂听孩子的祷告，是奉耶稣基督的名。阿门。谢谢大家，感谢主。